现在收看的是今夜不流泪。一直横冲直撞，滴滴咚，滴滴咚，滴滴咚。对啊，有可能。我相信我们在一起的老师。哎，我干嘛还随你起舞？驾驾！我们在一起，我们现在，我知道你，我现在很认真的想这个问题。我们在一起五年，我可以很肯定，前面的四年半一定没有。可能那后面那半年，但是为什么后面半年我没有办法保证？是因为我觉得后面那半年我们的感情已经开始有状况，有问题。我觉得人被宠是真的有可能会被宠坏。你觉得你被宠坏了？我觉得我那时候有一个很大的不对，就是我觉得男生对我好好像是应该的，因为我已经被对习惯了。那问题就出在我除了让我的男朋友对我好之外，我也让别的男生对我好。那时候谁啊？就还有别人也对你很好，有，但是是谁我就真的不能讲。可是那时候有好几个，有圈内有圈外，就是他们可能觉得会不会弹吉他？不会，不会，不会。但是有对我非常好的那个，有也是名男人，然后呢，他 care 吗？非常 care， 你知道我们在跟你说吗？那半年他大概在我面前哭了不下五次吧。他就是跟我讲说，他说宝贝，可不可以不要跟这么多男生交朋友？可是我是一个双子座，双子座非常喜欢跟男生称兄道弟，我觉得我根本就跟他们是哥们。可是我也不会言，在哥们的情谊当中，真的有可能有一秒、两秒、三秒是有走电，有另外一种想法。而且我觉得那时候他对我太好了，我会觉得一点挑战性都没有。都没有。对。所以当我碰到，因为他等于他对你就是一成不变的感情嘛。那其中有一个名男人，那天我记得他开车载我出去吃宵夜啊，然后我们就在外面在车上聊天，真的没怎样，真的没怎样，就在车上聊天聊到半夜三点才回家。然后后来我觉得你知道天蝎就是这样。天蝎是爱之欲其生，物之欲其死的。常大哥是天蝎，他是，我觉得他对我好的时候真的很好，但我觉得他后来是气到了。可是我天蝎在绝情的时候很狠哎。可是我跟那些人，我真的没跟他们怎样。可是这个东西是他非常气的。我认为，如果是你们说的处不处女的事情，我认为他可以再忍半年，绝对不成问题。因为天蝎是要做到什么事情，他一定要做到的。他要娶到你，他就要娶到你哦。是什么事情让他这么幡然 king？ 是有些事情他忍不下去，就这件事情。然后我觉得是从那时候开始，他就另谋他救了。你知道吗？他气到了，你可以感情的有这么多，对不对？我觉得是。他也可以。那这些事情是我很多年以后慢慢反省才整理出来。那你们后来怎么分手？是他先提的吗？你知道吗？我们的分手是他一鞠躬就走了。你有听过这种分手方法吗？他怎么鞠躬？就有一天他跟我鞠90度的躬，跟我讲说，我累了，就走了。你真的把他搞累了，真的，真的。可是你知道，在他说我累了的前一天，我都还是一个傻瓜蛋的，觉得说他爱我爱要死，你知道吗？两光就对了，一个傻妹。我一直觉得他很宠我，然后他没有你活不下去。我跟你讲，这世界上没有任何人会没有你活不下去。没错，大家都活得很好呢。他以你知道我那时候应该说，我与其说我那时候是觉得丢脸，不如说我被吓坏了。我那时候我都起鸡皮疙瘩，我真的被吓死了，你知道吗？我那时候吃什么吐什么，就是一种。你知道吗？如果是以传统习俗，应该要收金了。就从公主变公台的感觉。没公女好不好？公台是什么？他鞠躬说：“我累了。”你有说到了叫我。我虽然不是很懂这个梗，他讲的一切我都觉得很像天方夜谭。真的吗？真的。我跟你讲，干天方夜谭的我都还没时间讲，毕竟今天每个人都要讲故事。不会不会，今天的今天做你的特辑。结果他就带走了。后来我就还是跟他讲说，我说无论如何我们还是要见一次面。
我见一次面的时候，我也没有跟他吵，也没有跟他闹。我的个性一点都不是那种会跪下来求人家的个性哎。虽然我心里面很痛苦，我不瞒你说，我去见他最后一面之前，我在家里一整天完全没有办法呼吸，有点那种换气过度那种感觉。我知道晚上要跟他谈，我就一直哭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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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也不知道我在哭什么，因为我觉得说，我跟他去谈完，一定就是确定要拆了啦。我记得，我去跟他谈的前一个小时，我接到一通电话，是黄国伦老师打来的。他就说：“哎，乃馨最近好不好？”他说：“我刚刚突然有个感动，要关心你一下。”我接到电话我就哭，我就说：“国伦哥，你为什么会想到打电话给我？”他就说：“你在哭什么啊？”他吓死了。然后我就跟他讲整个过程，我就说：“今天我正好晚上跟他谈。”然后他就帮我说，他也不知道该怎么办，然后他就说，那我帮你做个祷告好了。然后他就送我一首诗歌，叫做《主是平安》，在他怎么他一才会中间隔断的墙。他说，乃馨，你今天去谈，你不是要叫他回来，他说你只是去告诉他，这些年来其实你不像他想的这么不爱他，至少你要在他离开的时候表达你真的有爱过他。然后他电话就挂了。后来这个人就又消失了，他就是在那天打了这样一通电话。那一天他挂了电话，我跟你讲很奇妙哦，我本来喘不过气，突然我就可以呼吸了。然后晚上我去跟他见面，平静多了。我就很平静跟他讲，我就说，他说你不要难过了，其实你只是觉得，他说这五年我爱你，你爱我爱你，然后从头到尾就是这样。了解你的意思。他就突然很严厉，你知道吗？我就吓傻，我让我一个孬种，我连哭也哭不出来，就是一个无言以对就对了。他就说你不爱我，你只是爱我对你好，他就走了。他讲的真的是有道理。对啊，所以你跟佩珍有关系是什么事情？身材是有 case 被佩珍，因为她胸部比较大，被她抢了吗？应该说，这两个都是活动女王啦，也不能说，对不对？她是学姐，我跟别这样说，佩珍姐，佩珍的崛起，结果害那个寇乃馨。好了，两位姐姐不要客气了，就讲讲谁抢谁。没有，心结啦，心结啦。佩珍有拍过一次 Playboy， 对不对？对对对，可是没有登。我有拍 Playboy， 为什么没有登？后来没有，因为我没有露三点啊，所以就不能登啊。那本来那个 Playboy 也是要找你吗？那个 case 是我要找我。对。那你为什么自卑？因为我跟你讲，你觉得你只能拍，不是你要露哎，可以露。对啊，要露哎。因为我从小啊，我不是说我发育很慢吗？是真的很慢。所以你胸部很小。很慢。你就是坚持讲很小，就是一定要坚持讲说很慢，就是说。人家在十几年完成的工作，我可能要花几十年才长出来这样子。可能有的时候长到一半，因为荷尔蒙已经不足了，就不继续长下去，就长不出来了。然后有一天，有一个 Playboy 的那个女生总编辑，叫做江映瑶，然后她是一个很妙的女生，很有才华，然后很豪放，或者是很真的开想法很外国。她打电话给我，然后就说服我，跟我吃了好几次饭，一直跟我讲说，你的人生要突破，不只是事业瓶颈要突破，你事实上整个人都应该怎样怎样怎样。你知道我被她讲的一愣一愣，跟我讲的一样哎。然后当初跟你讲的不是一样吗？你人生要突破，对，要做一些事情，要突破自己。因为他告诉你们要突破，结果他自己的讲法都没有突破，对，都一样。而且他保证说可以三点不露，拍得很美。然后还说那个主题是要为台湾加油，所以呢我们要做什么加油的？台湾加油，为什么女人要露？为台湾加油，因为我们要用加油。三点不露还是不露第三点？三点都不露。然后总而言之就谈，然后我还蛮心动的，因为我觉得我听到突破二字我还蛮心动，因为其实我是双子座，我要再强调突破。我再次强调，其实我是一个你只有一件突破不了，就是胸部变大，那没有办法突破。难说。然后你知道后来我就答应了，洗澡的时候就自己站在镜子前面，想说照镜子要怎么样拍，怎么样才能油腔滑调？油腔滑调，油腔滑调。我现在，我现在耳朵有红吗？我觉得还蛮有一点红的，胸口都是红了，你耳环都红了。现在肋骨很红，真的吗？刚刚是从胸部这边、胸前这边先红。我今天已经特别穿红的，我想这样比较看不出来。锁骨也红了。然后后来我在镜头前面自己想到摆一摆，然后镜子前面，然后后来我就想到一件很重要的事情。就是因为平常我们女生穿衣服的时候啊，
new bra 或者是一些可以动手脚，你知道吗？可是我后来就在想说，哎，三年不露的话要怎么样动手脚？然后我发现无论如何呢，都很难有勾的感觉出现。后来我就想说，还是不要好了，因为真的已经露成这样还没有勾的话会很尴尬。然后我就打电话给应瑶啊，然后我就跟他讲说，我爸爸不同意，全部推给爸爸就对了，然后还哭得稀里哗啦。我说，其实你很想拍，但是我一定要过错推给爸爸。我说我一定要孝顺我爸爸，因为我爸很反对，我怕我拍了以后他可能会脑溢血啊什么东西，然后死命的推掉。而且那时候都快拍了，你知道吗？结果你推掉以后，这个 case 就变丢了。哇塞，他们在找妹子，三更半夜来敲我家门呢。啊，直接人过去敲你家门。半夜就是直接飙到我，那时候在录电台嘛，还在赶录音什么的，就是直接飙来办公室，叫我一定要帮他忙，因为过两天就要拍，然后一直求我帮忙。那我在录影，我就说啊，要露，我不敢，我爸爸骂我也是类似这样，因为我看似开放，可是事实上家里也是保守家庭。也是来自东港的，对，也是屏东高雄人，你知道吗？其实他保守，所以我就想说，哇，这样真的太赶了，一切都来不及。然后他就一直求我，他说要不然他会开天窗，他会赔很多钱，是不是？后来我就真的就觉得说好了，算了，就帮他忙，所以我就去拍了，真的把我害惨了。我真的拍了两天，真的腰酸背痛不打紧什么的，那些都算了。是后来因为没有灯，其实也把他自己害惨了，因为很赶赶着嘛。然后我们约也没签，那因为我们他当时的 promise 就是三点不漏，所以我们才能答应嘛。然后也拍了，什么东西都拍了，到最后就是不能登啊，因为三点都没漏，就是不能登，所以就是钱也没拿到。你知道我真的整个，对啊，连钱都没拿到，他还因为这样子还离职。是因为这件事情吗？他因为这件事情离职，因为他没有办法，他害了大家。奶昔，你赶快道歉一下。对不起，他真的很惨。我跟你讲，因为太逗人了。对，他离职，他工作没了，然后我钱没拿到，我大累的要死，搞了两天，整整两天两夜，然后大家累，什么人都没拿到钱，大家都累苦。你知道我本来想说拿着那十万，我要去买一只劳力士，然后有一天我经过，已经都想好了，我一定都想好了，就知道那天。知道钱不就没登就算了，然后最后连劳健保都没有，钱都没拿到。你知道我是不是站在那个表行门口就在那边大哭？哎，我真的看泪湿表，因为脱光光。我的劳力士，我的青春的马蹄，我一定要这个超标啊！我就站在那边，然后就，我现在第一次知道这件事情的始末，原来是这样。真的，大卫你太惨了，就是所有的人就是都很惨。我到高一才有那种冲动。就是因为那个高一到高二那一年长了15公分，是长成什么？是长了15公分。哎，一般人身高了，但是不是身高？你会这样比吗？没有人讲身高，你听到15公分干嘛这么兴奋？没有人讲身高，我长了15公分，那你讲15公分，然后你这样比15公分。国小六年级还135，然后那时候全班的那个因为要国小几年级135，六年级。跟你讲，我跟他一样。我跟你讲，国小六年级135，我会记得把全班的身高写在黑板上。然后想说完了，要念到我，要念到我了。然后我就比如说37号李佩珍，135，然后老师就写135，然后后面就有男生说哈哈哈，我还246嘞，哈哈